单身的中年女人最喜欢六种男人，包括你在内吗？单身的中年女人虽然已经度过如花似玉的年龄，但是依旧对于男人的选择方面会宁缺毋滥。或许是男多女少的缘故，导致单身的中年女人不愁嫁。为了助你全面知晓单身的中年女人最喜欢的男人，以下单身中年女人最喜欢六种男人，还望你能铭记于心，到时你结合实际情况活学活用。即使你不用来迎合单身的中年女人，也可以来迎合妙龄的女人。一、帅气。男人喜欢美丽的女人，女人自然而然会喜欢帅气的男人，往往男人越帅气越会招单身中年女人喜欢。单身的中年女人认为，帅气的男人既赏心又悦目，并且单身的中年女人有帅气的男人陪同逛街，虚荣心会得到极大的满足。二、年轻。年轻的男人富有朝气，通常会给单身的中年女人朝气蓬勃的感觉，无论年轻的男人说话还是办事都会充满活力。单身的中年女人不会介意所谓的姐弟恋，关键在于她和年轻的男人要情投意合。年龄自然而然不是问题，即使有人说她老牛吃嫩草，单身的中年女人也会一笑置之。三、富有。单身的中年女人经历过人生的沧桑，深知物质的重要性。虽然单身的中年女人依旧相信爱情，但是单身的中年女人相信物质的程度已经远远超过相信爱情。倘若男人不足够富有，单身的中年女人即使爱类似男人也会忍痛割爱。单身的中年女人绝对不会拿自己的后半辈子的幸福开玩笑，女怕嫁错郎照样适用于单身的中年女人。四、情趣。单身的中年女人喜欢坏坏的男人，所谓的坏是擅长制造浪漫而已。至于浪漫跟情趣息息相关，倘若男人有情趣，给予单身的中年女人浪漫以及惊喜会层出不穷。单身中年女人会深感没有最幸福，只有更幸福。五、陪伴。单身的中年女人需要男人陪伴她，她不喜欢工作狂的男人，只因她认为类似的男人不顾家，待到顾此失彼之时，就是印证她没有男人的工作或者事业重要之日。单身的中年女人倘若跟类似的男人过日子，即使不是守活寡也胜是守活寡。六、强壮。单身的中年女人对于安全感的渴求会与日俱增，正因如此，她对于强壮的男人会情有独钟。在来日方长的岁月，不仅可以保护她，而且还可以照顾她。单身的中年女人会把目光放长远，只因单身中年女人知道，人无远虑，必有近忧。